我觉得我被欺负了，可以吗？那你们给我们一点补偿呀，这么难吃。嫌榴莲难吃求补偿，中国母女大闹信州桥。一对中国籍母女一不熟悉榴莲品种，食用后嫌榴莲籽太大，口感不佳，竟向摊主要求赔偿。针对此事，榴莲店主沈和贵放话：他们可以再回来，我会亲自解释。网上流传的视频可见，该名女游客在店外情绪非常激动，认为在槟城旅游期间遭遇不公，甚至被欺负，斥责榴莲非常难吃。你这么年轻要讲道理，我觉得你应该讲道理，你年纪这么大了，你应该是比我更讲道理才行。我觉得我被欺负了，我到了这里以后，我感觉我被欺负，你不要指我。赚钱蛮有用的，真的给他啦。你还可以吗？那你们给我们一点补偿呀，这么难吃。还讲价这不可以的。太难吃心里舒服。但据目击者说，当时有一名疑似中国籍游客上前劝说该母女，指在马来西亚吃榴莲是先讨价再品尝，与中国的先品尝再讨价的文化不同。同时还解释，如吃到不满意的榴莲，需要第一时间和店家反映，而不是吃完了才讨价。该目击者见情况越来越混乱后，拿手机录下视频被发现，中国游客要求删除视频不果，还抓伤目击者。下一站会不会又说炒粿条难吃，要求补偿粿条汤？Hello， 大家好，我是静。以上大家所看到的这一段影像呢，是发生在4月26号马来西亚槟城。影片当中的这一对中国游客母女，在槟城的某一个榴莲店里面买了榴莲，然后呢，他们就在现场吃了，把一整颗榴莲都吃完了。吃完之后呢，他们就觉得这个榴莲太难吃了，这个籽太大了，然后就当场要求退款，并且还要给予他们赔偿。你看他那对母女啊，他们在影片当中那种撒泼打滚、张牙舞爪的样子，虽然说已经把他们的脸打了马赛克，你还可以通过他的声音和他的肢体语言可以看得出是非常非常的自然的在做这种厚颜无耻的事情。他一直大喊着：我来这里旅行，你欺负我，你现在是在欺负我。我觉得最好笑的是啊，他如果说那颗榴莲是真的是那么难吃，那么不好吃的话，他们两个为什么就把它一整颗吃完了？吃完了之后然后开始说这个太难吃了，还要求退款。我觉得他的一开始的企图就是非常明确的，就是想吃霸王餐，就是想故意碰瓷的。可能他已经不是第一次在马来西亚做这种事情了，可能已经有其他的商贩上当受骗了。因为你看他们那个得心应手、特别的淡然自若的样子啊，就是说他们是非常有经验的一个事情啊。那我们都知道啊，马来西亚的榴莲呢，特别是猫山王是世界著名的，真的是可以说是我吃过最好吃的榴莲，没有之一啊。那以前呢，我还在中共国生活的时候，我最开始尝试榴莲呢，是吃泰国的金枕榴莲，就是那种很大颗的，它的肉质很松散，然后很 watery， 然后它的口感也非常的淡，没有那种非常浓郁的 creamy 的那种马来西亚的榴莲的那种口味啊。那马来西亚的榴莲呢，特别是猫山王红虾，真的都是我的最爱，是非常的浓郁，非常的 creamy， 入口即化，口齿留香，真的是吃过最好吃的榴莲。当你吃过马来西亚的猫山王之后，你真的再也不想吃其他国家或者其他的榴莲了，因为它的魅力实在是太大了啊。那我不知道影片当中的这一对中国游客母女吃的是哪一种榴莲，但是我可以确定的是呢，一定是马来西亚本土产的榴莲。只要是马来西亚本土产的榴莲，它绝对都是非常非常好吃的，不管是哪一个品种啊，它的品质都是非常之高的，口感都非常之好啊。那所以说我可以100%的确定，影片当中的这一对母女啊，就是那种又穷
又想吃好料，吃完之后就想通过撒泼打滚的方式啊，你看啊，还要人家退款以及赔偿啊。他这个赔偿的要求是非常的滑稽好笑，因为他把人家的一整颗榴莲吃完了，他没有事儿，他也没有生病，他也没有拉肚子，也没有肚子疼，他现在不单单是要求人家赔款，还要赔偿我。你要赔偿我，我帮你吃了一颗不好吃的榴莲，你要赔我2倍的价格。真的是太滑稽了，只有中共国人才做得出来这样的事情呢。就是他们现在在全世界范围的名声已经如此之差了，就是像过街老鼠一样，到哪里都不被欢迎的，都被人家鄙视的。因为在过去的很多年当中，那从中共国出来的游客，除了坑蒙拐骗、做各种违法乱纪的事情，就是这样的无理取闹和低素质的行为，让全世界的人，特别是华裔，真的是深受其害。因为我们都长得黄皮肤、黑头发，因为中共国的人跑到世界上厚颜无耻的反复去干这样的勾当，丢这样的人，导致海外的华裔也一并受到牵连啊。那除了这种想吃霸王餐碰瓷的无理取闹之外呢，马来西亚现在各大城市都充斥着各种的前去做乞讨的，或者各种非法的小仙女，是满大街都是啊。我经常收到马来西亚的观众的来信说啊，现在我们马来西亚云顶啊，或者在吉隆坡的商场啊、新山啊，都出现大量的这种中共国的拿着旅行签证去那边乞讨的，就是说哦，我肚子好饿，我没有钱，你可以给我几块钱，我吃个饭，或者你给我几块钱，我搭一个车吗？这样的低质量的中共国的人已经遍布整个马来西亚了。我前2天我做那期有关于马来西亚对中共国实施90天免签的影片当中，我和大家大概的预测了一下对中共国人免签，马来西亚在未来的几年可能会面对的一系列的问题和后果。当时就有很多的中华教蜂拥而至啊，是把我各种的批斗，各种的骂呀，说你什么都不懂，中国现在多么的发达，马上要赶超美国了，已经是世界第一了，他们来了只会把马来西亚的经济带得更好，然后我们特别的欢迎中国人多多的来。现在 OK 来的都是这样的人，我不知道啊，当越来越多的这样的来碰瓷的违法乱纪的中共国人把整个马来西亚都淹没了之后，我真的很想知道那个时候你们这一群中华侨们还会说得出来这样的话吗？那我发现啊，大部分的中华侨们他们都是年纪偏大，然后呢没有受过太多的西方文化的教育的啊，那所以说呢，他们对中共国是特别的有情怀的啊，然后也特别的喜欢中共国的小仙女啊，然后也特别的好色。那现在就正好，现在有大量的中共国的小仙女涌到马来西亚去淘金啊，那所以说说不定哪一天啊，你们就变成了中共国小仙女的目标人物，他们恋爱杀猪盘的猪啊，所以说你们还是好自为之吧啊，不要等到哪一天被他们骗的人财两失的时候才知道醒悟，那已经太晚了啊。那说回中共国的游客啊，现在在全世界的范围当中，应该没有任何国家是欢迎中共国游客的，因为他们真的是太臭名昭著了，就如同这个蝗虫过境一样，寸草不生的去吃自助餐，把食物一抢而空；去旅游景点，把各种的旅游景点的设施破坏掉，或者随地扔垃圾、随地吐痰、随地尿尿，这样的行为是不胜枚举的。在全世界的范围当中，现在可能只有马来西亚的华裔对中共国人是最热情的，是最好的，因为其他的人对中共国人都已经非常的厌恶，非常的有戒心了，都不欢迎他们了。因为马来西亚的华裔他本身就是非常热情好客的，
然后再加上和中共国是同种族的，他们就更加的欢迎中共国人，再加上有大量的中华胶啊，有这个大中华主义的情怀，然后再加上马来西亚目前的政府和中共也走得非常近啊，那因此呢，马来西亚可能是现在全世界仅存的一个还非常欢迎中共国游客的一个国家，仅存的一个国家，我觉得应该没有第二个国家会欢迎中共国人的啊。可是呢，中共国人就是这么不知好歹，也不知道珍惜啊。你看他们现在，他们已经变成了众矢之的了，就是去到唯一一个还欢迎他们、还热情款待他们的马来西亚之后，他们也是在不断的去消耗人家的善良、人家的热情啊！你看现在不断的被爆出来做这样无理取闹、低素质的事情，我相信不需要太久，再过个1年半载吧，等马来西亚的华裔都体会一下中共国人的破坏力和杀伤力，以及他们世界公认的毒瘤一般的国民素质，你们就会了解为什么全世界的人都如此鄙视中共国人呢？因为中共国出来的真的没有几个正常人。譬如说下面这一位女士，